是神医，也是范闲，我有话要跟他说。你先出去，把门带上啊。你怎么白天就来了？刚回来，我想看看你。听说你捕获了司里里，可有受伤？安然无恙。我这身手，我能受什么伤啊？那他人呢？刚一进城门，吏部、刑部都来要人，最后被监察院带走了。行了，不说这些了。那是吃的吗？正好饿了。这是我方才吃过的，我又不嫌弃。你不会就此罢休的，滕子京的死，你放不下。先别说话，我想就这样，安安静静在你身边坐一会儿。我时常会想，如果那日我没有去青庙，我就不会遇见拿着鸡腿的你了。时光如何，浮生为雨，在暗流湍急中相会，总是命里该遇。就算那日不见，终会路左相逢。命里注定。或许。听你这么说，我心里安定了许多。你可以去找叶灵儿。叶灵儿，我找她干什么？她曾去过醉仙居。她为何要去醉仙居？那日她知道你是范闲之后，便要去醉仙居探探你和司里里是否有瓜葛，后来就传来了落水被救的消息，之后她就再也没有见过我。我想那日或许她看见了什么。二公子，这么巧，我给小姐看病呢。二哥，二公子因何动怒？你是范州野种，竟敢私入闺房！你怎知我是范闲？今日定斩你于剑下！你先把剑取下来再说。哥，我们未及于乱，此事若被人知道，名声尽毁。毕竟我与他有婚约在先啊，绝不能嫁给此人。二哥为何对范闲如此痛恨？此人阴险狡诈，竟然假扮医师与你相会。他若真对你好，难道不该想想你的清明吗？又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情？如此恶徒，绝非良配。他不是你说的那种人，只是他的想法与常人有些不同。傻丫头，二哥也是男人，你会被他骗，我可不会。从今日起，我会调府内护卫来此。那范闲若再敢来，定让他乱箭穿身而亡。何至于此？